大事不好了！什么事儿？大惊小怪的！乱石刚黄风寨的胡大是这一带有名的强盗，他今晚要来洗劫，家家户户都在逃命啊！你奶奶的！啊，青天白日，朗朗乾坤，哪有什么强盗啊？再说有本将军在此，他们敢放肆吗？啊！那些强盗可凶得很呢！ 两天前刚刚洗劫了东三十里的榕树庄，杀了六七十人，烧了一百多间房子。再说他们也不知道，这将军您在这儿啊？那你就去告诉他们，本将军在此。小的这就去逃命去了，我只不过是来通报将军一声。小的我先走了。你奶奶的！嗯，太好了！哎呀！奶奶的。 总算是来了。28铺里的人都听着，吴代王有令，男女老少一律站到门口来，有违令者格杀勿论。 今天有点不对劲儿，大家警觉一点。怡和，是。 师傅，没人。这镇上不可能就这一家客店，咱们去看看。走。嗯。
壶还是热的。你们七个人一组，到镇上去看看，一有情况就吹哨为号。一零一针，在。你们两组跟我留下。师父，这镇子静得可怕，虽然说这镇子不大，但总应该有鸡犬之声吧。依林跟我走，怡清你留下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你们七个人都不要离开这客栈。是，师父。声音好像是从东北角传出来的。你们在这儿待着，我去看看情况，千万不要乱动。是。怡清，怡清。魔教妖人，有种的站出来，装神弄鬼的算什么英雄好汉？有本事的出来啊，跟我老尼决一死战！什么东方不败都不敢出来跟我老尼正面为敌，东方必败，东方必败，东方必败。Thank you.
林。哎，醒一醒，醒醒！啊，嘘，小师傅别怕，那些坏人都已经被我给弄死了。你是谁呀？本将军姓吴。你放心吧，有本将军在此，那些小毛贼就不敢来欺负你们了。大哥，那帮小尼姑我们已经收拾好了，就剩下那个老尼姑，我们三个上去把他收拾了。慢着，我去会会他。大哥，你是说？我去自有我去的道理，你们好生看着那些尼姑。是。吴将军，我师父呢？先起来再说。我师姐师妹他们都怎么了？没关系，他们都被迷魂药给迷晕了。走吧，还是救你师父要紧。走。谁？怎么是你？咱们还是借一步说话。师太，在下奉掌门之命，带着十几个弟兄赶到福建，阻止魔教夺取辟邪剑谱，没想到在这28铺和师太相遇。感谢陆师兄解围啊！师太以一敌七，只身力斗魔教的七星使者，真是什么？魔教，对，原来真是魔教的，怪不得他们的功夫了得。说来惭愧，我衡山派这次来福建带出来的数十名弟子突然在镇上失踪了。陆师兄，你们各位是几时到的28铺？有没有看见过我的那些弟子？魔教妖人诡计多端，深知师太武功卓绝，就暗设阴谋将贵派的弟子擒去。不过师太也不用着急，咱们还是去商量一下，救人要紧。你跟着我见机行事。师太，我五岳剑派同气连枝，本是不分彼此的，只是近几年来大家见面的机会少了，好多事情又没联手共为，所以才使魔教的气焰与日俱增。陆师兄，我们是来这儿商量如何解救我弟子的事情，谈这些无关紧要的事什么意思？师太，你别着急，我的手下已经帮你到镇子里去寻找，你先坐着歇一会儿，有什么消息他们自然会报进来，您稍安勿躁，请喝茶。在下这次奉掌门之命赶到福建来，是有件大事要和师太商量。此事有关中原武林气运，牵连我五岳剑派的盛衰，实在是非同小可。什么大事？就是将五岳并为一派的事。你这是趁人之危。师太，我只是奉掌门之命来和师太商议并派这件大事的。陆师兄，你刚才还说是为了阻止魔教夺取辟邪剑谱而来福建，
怎么这一会儿又是为了五岳并派的事了？这两件事情并不矛盾，现在对我们来说，并派是大事中的大事。你嵩山派这等行径，不但趁人之危，而且还落井下石。师太，此言差矣。我师哥一心为公，绝无半点思念。哼，不用说了，免得脏了我的耳朵。哼，开门呐，快开门！开门啊！师父，刚才你去哪儿了？弟子刚才被妖人擒住了，是那位将军救了我。把门开开，快点，快开门啊！我去！哎哎呦！什么人大呼小叫？滚出去！你奶奶的，本将军乃堂堂朝廷七品命官，你也敢出言顶撞我？哎哎，掌柜的，店小二，老板娘，快快给我滚出来伺候大爷了！啊，原来是个小小的七品芝麻官嘛！我呸！你奶奶的，我七品芝麻官，我也是有品有位，我肩负着一方百姓的生计，哪像你们这些小毛贼，为非作歹，祸国殃民的。哼，你这个人没规没矩，动手动脚的，你跟本将军开什么玩笑？你奶奶的，在本将军腰里摸来摸去，想偷本将军的银子？哎呀！吸星大法，这个人会吸星大法。你会吸星大法？莫非你就是任教主任我行的徒弟？你奶奶的，什么这个徒弟那个徒弟的？大爷，我是朝廷堂堂的七品参将，姓吴，吴天德，吴大爷便是我。你们又是哪个寨哪个岗的小毛贼呀？哎，阁下会吸星大法，陆某自知不是对手，就此别过。他奶奶的！我这把宝刀给锈住了，我把……你认识任我行？我不，哼，哼，什么任你行任我行的？大爷我不认识。那你怎么会吸星大法？什么吸星大法不吸星大法的？这是那些小毛贼打不过本将军，就把这个法那个法给搬出来了。哎，我说小师傅，你的那些师姐师妹还都在那边昏迷着呢，你要是想救他们的话，就跟着本将军前往吧。他奶奶的，这是什么门槛？他长这么高的，他奶奶的！哎，我说，这里边可有迷魂药啊？小心把你们的口鼻都捂好了，啊！他奶奶的，刚才还在这儿呢。他奶奶的，都跑哪儿去了？将军，给你少赔了。哎，师傅，我和你一块儿去。你在这儿等着，千万不要离开本镇。你们人哪儿去了？啊，师傅。喂。哎。
是你啊，你怎么来了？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谢天谢地，你还活着。我师父和师姐妹们都被魔教的人抓走了，你快救救他们吧。他们死活跟我有何相干？你想干什么？我想干什么？我什么都干不了。我要把你送到福州城去。你爹让我把你带到福州城去吗？你让我下去？不让不让。走。这。这。这。站住！本将军在此，谁敢对小师父无礼？阿弥陀佛，你穿什么衣服我都能认出你。啊，你不是吴将军吗？兔贼是什么人？啊，兔贼，你问他。你让我下去。不是不是，他是我师父。啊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天兄何时皈依佛门了？是被不戒和尚强行剃度，我来给我师父当保镖的。哎呀，原来如此啊！田兄可有法号啊？法号？阿弥陀佛，有。不可不戒，不可不戒。嗯，哦，戒了好，不可不戒嘛，那就更好了。田兄，走。光天化日之下，你们七个打一个，还要不要脸了啊？师父，银铃，吃饭小心。师父，要不我杀了这小尼姑。哎，别，退三步就退三步，别说退三步，退三十步也行啊。往后退啊，是不是这边？别，好，我退。你奶奶的！你们每个人都往后退三十步，不，三万步，要不然大爷我就把你们抓到官府去，嘿嘿，铡刀伺候！还不快走！是是是是是！他奶奶的！哼，这些魔教中人阴险很多，防不胜防。今天要不是吴大将军和不可不戒大师出手相助，我们衡山派必有大难。师太，这些人肯定不是魔教中人，魔教人都叫他们自己是日月神教啊。吴大将军恐怕也不是官府中人吧？这个嘛，我的确不是吴大将军，但是在下的恩师那也是人品端方、行侠仗义，在江湖中人人敬仰之人呐，和师太也是极有渊源呐。我想这些人出手狠毒，定义师太还是赶紧带着师妹们速速离去为妙。嗯，谢谢吴将军。这个既然师太和师妹们都没事了，那本将军就这感谢吴将军。
这位将军恐怕并不姓吴，姓令狐才对。平之，平之，我求求你陪我一块儿去好不好嘛？我不去，我还得回去练剑呢，而且师父交给我的功课我还没做完呢。哎，平之啊，我跟你说，闽江渔船上有肥蟹，我陪你去喝酒。中秋节一年只有一次嘛，好不好嘛？我没心情，快回去吧，咱们已经出来一天了，师父师娘该着急了。坐坐坐，今天是中秋佳节，咱们俩团圆团圆。我不吃。你说，嚯，这世上有些事情是不是特别奇怪呀？有些人活得没什么意思，却偏偏不死，还活得时间特别长。你说，这是为什么呀？不知道。哎啊，真是喝得多，话就多。小二，赶快把他打发走！快快快！好，打发走！哎，客官，客官，哎，啊，起来了！去哪儿啊？走了啊，走！哎，哎，哎，哎呀，哎，走，快走啊！这边，这边，哎，哎，出去吧！灵山，你跟着我干嘛？这深更半夜的，我不跟着你，出了事怎么办？我知道你要去哪儿。看来你不把他找出来，是誓不罢休了。走。嗯，好吧。深更半夜的，让邻居听到了，还以为是盗贼呢。
这房子我都搜了多少遍了，连房顶上的每一片瓦我都一片片掀开来看过，就差没把砖头一块块起下来看了。他究竟会藏在哪儿呢？或许这剑谱根本就没藏在这儿。不会，我爹既然提到向阳巷老宅，那剑谱一定在这儿。或许是大师兄随口说了一句，偏偏你当了真呢。向阳巷老宅这五个字不是令狐冲能编得出来的，就连本地人也很少有人知道这向阳巷老宅是我们林家的祖业，要不然余沧海不会放过这里。平之，平之，我爹说了会传给你紫霞宫，如果你学了紫霞宫，你的仇还怕报不了啊。我爹妈死得那么惨，我要是能用我们林家祖传下来的剑法报仇，才能真正为我父母出气。你不用翻了，那些佛经我早就翻过多少遍了，我还买了《金刚经》《法华经》《心经》《释迦牟尼经》来和这些佛经逐字的对照，一个字也不错的，这些是最平常不过的佛经。祖先在天有灵，保佑不孝子孙林平之尽快找到家传的辟邪剑谱，学好武功，早日为林家报仇雪恨。哎，怎么少了一片瓦呀？不像有瓦片啊。哎，瓦片怎么透明了？难道就是辟邪剑谱吗？是剑谱，十有八九是剑谱，要不然不会藏在这么隐秘的地方。
到底什么人？说出来，我饶你不死。我们兄弟横行江湖，寒风敌手，今天死在尊驾的手上，在下实在是佩服。只是不知尊驾高姓大名，不然我死了也还是个糊涂鬼。在下被迫自保，其实和两位素不相识，失手伤人，对不住了。 师傅，师娘，冲儿，好点了吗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怎么会在林家老宅呢？师娘，小师妹呢？她平安无事吗？她和平儿都没事儿了。你怎么到福州了？我是昨天晚上才到的福州，本来是想来告诉师傅师娘，任我行要灭掉华山派。 可是到了福州，我又觉得没脸见师傅、师娘。说下去。徒儿昨天晚上多喝了点酒，看到林师弟跟小师妹从镖局里出来，徒儿当时觉得很奇怪，就跟着他们到了向阳巷老宅，看到他们两个在屋里翻来覆去找东西。这个时候来了两个老头。 进去把他们打昏了，抢走了辟邪剑谱，后来徒儿冲上去，杀了那两个老头，又把那剑谱夺了回来。那这么说，这辟邪剑谱是在你的手上？我刚拿到袈裟。袈裟？什么袈裟？那袈裟上密密麻麻的写满了小字，我听那两个人说。 这一定是辟邪剑谱，我拿过来正要看的时候，突然被人从背后击了一掌，我就昏过去了。师娘，我是怎么到这儿来的？早上，你林师弟和小师妹不在镖局，我就到向阳巷去找，发现你躺在院子里。令狐冲，你说你杀了两名魔教中人，你怎么知道他们就是魔教中人呢？ 我，师父，松山派的陆师叔求见，还有他的两个徒弟。松山派的陆白也来福建了，啊？他
他来干什么？你在这等着。大师兄，小师妹，你的伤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娘让我告诉你，嵩山派的人找你算账来了，你快走吧。啊，你快走啊！嵩山派的人说你杀了他们的人，一直追到这儿，要拿你抵命来了。我杀了嵩山派的人？啊，没有啊。哎呀，别说了，你还是快走吧。令狐冲，你杀了嵩山派的两位武林前辈，你为什么说是魔教中人呢？为什么要骗我？我杀了嵩山派的前辈？没有，我真的没有。白头翁和秃鹰是不是你杀的？一个是白发老者，还有一个头戴黑冠，就是这两个人冲进屋里把林师弟跟小师妹打昏的。这两个人使的都是单刀，而且刀法怪异，全然不是嵩山派的武功啊！不用再狡辩了。现在嵩山派已经查出来是你杀的，而且陆柏现在就要跟我要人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说呢？嗯，他们有没有亲眼看见？你怎么非认定是初二干的呢？师妹，到这个时候你怎么还能庇护他呢？再说我一个堂堂的掌门，怎么能够撒谎？这无恶不作的浪子，不如现在就了结了你。大师兄，兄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冲儿，快走！我不走。师父要杀我，就杀好了。反正我也是罪有应得。有我在这里，他不敢杀你。你快走，走得远远的，永远别再回来。你让他一走了之，嵩山派跟我要人，我怎么交代？好，我就去会会这三个人。咦呀！红衣。